仁者乐山，愚者乐水。每一个钓鱼人心里都藏着一片江湖，也许是丛林深处的小溪大江，亦或是远离喧嚣的一亩方塘，也许是山清水秀的世外湖库，亦或是碧波浩渺的大海茫茫。不管严寒酷暑，身在何方，有水的地方就是我们心之所向。来下了啊！全年超5万公里的奔波，300个日夜的守候，52集超清影像记录，一次前所未有的垂钓体验。从现在开始，和我们一起游钓中国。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。从云南翻越群山，一路缓缓向四川腹地驶来。沿途山路尽管漫长险阻，但依旧拦不住我们追寻渔获的脚步。经过多方联系，栏目组来到雅安，想来看看西南地区最大的人工湖汉源湖究竟如何。历经了连续数地低迷的舆情，大毛决定在汉源湖放开手脚，畅快地放干一场。雅安位于四川盆地西缘，邛崃山东麓，素有川西咽喉、西藏门户、民族走廊之称。雅安先秦时代就已纳入中央政府管辖，两汉文化历史底蕴丰厚，近代更留下了翼王悲剧地、红军胜利场的壮丽诗篇。同时，雅安也是四川省历史文化名城、新兴的旅游城和四川省环境优美示范城市，有雨城天漏之称。这2天涨水了，我们去年来的时候水更小。这就是当地他们都是打这个抛竿，尤其这个云贵川啊，用这种抛竿的特别的多，自动的啊。杆子打下去以后，他们有的呢是挂玉米，有的是挂爆炸，啊，还有一种呢小珠子，就是挂了个塑料珠子，而且鱼进窝的也吃。你看，它这个鱼只要一吃钩啊，一拉动线以后，报警机报警，这个弹簧啊就把杆子收回来了，啪就收回来了，就把鱼刺住了。它的卸力呢是调好的，就说所谓的一方水土养育方人，就是当地很多钓友都是这么钓。就是杆子插下去打下去不管了，可能扎个帐篷啊，或者尤其四川一帮钓友可能在那摆龙门阵啊，就在聊天啊。一旦鱼咬钩了，它就自动，一个是报警机报警，一个呢它自动弹上来，弹上来以后就把鱼刺到了。这样的鱼呢拉动的呢，它就卸力调好了，可以放线。这样我来带你们看一看他们用什么珠子来钓。到几天了你们？玩了4、5天了吧？4、5天了。这种是泡沫，泡沫的珠子呢，它可以浮起，挂在钩子上呢，钩子可以浮起来啊。这种珠子呢，就是沉到底下，这个应该有味道吧？没有味道，没有。他们有一种好像有味道的，有味道的，有。但我没用过，但是他们呢，有的钓友用过的是里面带，就本身就带这些味道的。他泡过，用那个。不是，它出来就有。出来就有。对，出厂就有啊。这种钓法呢，在云贵地区呢，就用的特别的多。在内地呢就用的特别的少，就直接挂在钩子上，有黄的，有这种绿的啊，有红的，有各种各样颜色的，就挂到钩上。但一个钩呢可以挂这个玉米，我们打的这窝子不是有玉米吗？一种呢钩子上面呢可以挂这种钩子，经常钓到大鱼，都是吃这种钩子，都是吃这种珠子。像这种就是这种浮的，一个是挂这个玉米粒儿，这个挂玉米粒儿。他们都是用这种皮线绑的钩，直接呢就是2把钩。因为为什么用2把钩呢？就是容易挂底，一个铅坠挂个8字环，上面呢这个珠子呢是让它飘起来，
在水里面它是飘起悬浮起来的，因为这是泡沫的，这是悬浮的。挂玉米的钩子呢是躺底的，这是两个珠子，上面呢八字环啊，一个八字环上面呢是铅坠，这样的话呢，一个是飘起来的，一个是躺倒的，双珠也可以钓，挂玉米也可以。这样的话，有的呢就是小鱼太多的情况下，连玉米都不挂了，窝子打的是玉米，打的酒糟，但是呢，窝子里面完全是用珠子，就是在云南很多地方的小罗非太多了以后就打的玉米。但是窝子上挂的是珠的，要就不吃钩，吃钩就是鱼。他们在这个大渡河这个叫汉云湖这个地方呢，就可能会挂一个珠子，挂一颗玉米，因为这边的小鱼呢，可能没有小罗非啊，没有这个云南啊、贵州那边多，因为这边还是凉了一点。罗非没有罗非吧？没有罗非。当地还有一种叫什么桂花鱼是吧？桃花。哦，桃花鱼。桃花鱼呢，是我们常讲的，我们钓的那种叫马口的一种，但它身上是一道一道的，跟我们内地的马口呢有点不一样。可能我们一会儿啊，东西准备好了，我们可能也会去钓起马口来。好，就这样。初到汉源湖，我们对这里的鱼情并不了解。大毛多方打探，决定在汉源县古堆山钓场放竿。清早，大家来到小镇一处包子铺吃顿早餐，没想到店主杨洪博也是一位钓鱼人，更是我们节目的粉丝。为了能够真实的体验节目的拍摄，他放下了正在营业的铺子，跟随栏目组一起进入钓场。因为我去年就来过，就在上面住了一夜。我一看第二天下雨了，我就走了。车子开下来差点上不去了嘛。对，去年很烂很烂。很烂。今年这个路，原来去年这个路没修，这边过不来。今年他把这个地方都填上了嘛，把这个洞都填上了，这也下很大功夫了。这里是原来的老路。这个没有，这个不是，这个不是，这个不是一个桥。这个我们去年来的时候是烂的。是的，是原来最老的时候没有修水库的时候，这里是一座老桥，一座很小的。这边这底下都是人户啊，都是住宅。这是水涨上来10多米，如果是水推到最底下的时候很远。昨天你们来的时候不是很稀吗？不是，我去年来的时候水在顶底下了。啊，就这样，就是最远在顶底下了，那真不方便。刚好退水。但是呢，它好就好，它这个地方它把路修通了。对，它直接路可以修通，方便。这很方便了，这下去搬东西没有那么。我们这个算远的，他们的车子可以开到底，我们现在算远的。主要是闰一个6月，对，闰6月，农历闰6月。如果按照往年正常的话，这个季节大鱼已经开口。今年反正就是说怎么说，推一个月了。有了杨洪博作为向导，大家心里明白了不少。今年鱼儿开口的时间似乎较往年有所推迟，现在的鱼情不算理想。可是，我们面对西南最大的人工湖，岂有路过不下竿的道理？大毛这次决定稳妥起见，手竿抛竿齐上阵，远近不同距离，又钓不同种类的渔获。这道我们现在看这个水啊，它是通过西藏流过来的，叫大渡河，就红军啊，过去强渡大渡河应该是指大渡河，但不一定在这里，是在上面是吧？叫什么？在失眠是吧？这块去年我有来过一次，去年的水啊，水位下去大概还要下去30米。现在能看到对面的那个包子能看到，那上面有房子，它的最高水位就是在那上面，你应该能看到，就是那种发白的那个，就是水淹的地方，它的历史最高水位应该就在那个地方。现在我们的水位离那边大概现在恐怕有50米了，最下去的时候大概都要退到将近过100米，就要退这么深。所以在这里呢，当地钓友啊，打抛竿的还是比较多，因为它里面的鱼啊有大鱼在里面，很多钓友在这边是打抛竿，尤其成都啊，包括西昌的钓友在打抛竿多。我们也准备过来嘛，一方水土养育一方人，别人打抛竿。我们也准备连抛竿带手竿一起玩，在这边准备玩上几天。你看我们天幕也扎上了，先把这个架子装上，因为在这个沙土地里边，我们打抛竿如果不装架子的话呢，就轮子特别容易搞到沙，一旦搞到沙，这个轮子就坏了。因为在这自然水域里面钓鱼啊，
它有很多就是没有办法控制的，就是你要是完全是想用手竿，就把这个这个拿给我就行了。你完全想用手竿钓，不一定好钓，因为他们当地啊很多都是在这里就是打抛竿，一直把这个鱼啊都打得很远了，它不靠近，而且最近涨水涨得特别厉害，多的时候一天能涨1米。因为在云南呢一直在落水，它是为了通库容，但这边现在在涨水。我去年来的时候，这边水落得很厉害。大水面垂钓底物，聚鱼时间较为漫长。下竿当天，大毛自然为抛竿手底做好准备。来到汉源湖，当地的特色鱼种，大家也不会放过。第二天来到水边，大毛保持抛竿，持续聚鱼，同时也拿起手竿，开始了针对桃花鱼的做钓。这次我们到汉源湖来啊，我最想钓的就是2种鱼，一种呢就是雅鱼，也是细鳞的一种吧。去年我就到了这个汉源湖来了以后，就下雨没办法钓，我们就走了。今年一路从贵州啊、云南一路绕到四川，也就是想来钓它的雅鱼，但是来了不巧，我们还是这个季节不对。一个是早一点，一个是晚一点，因为雅鱼它属于冷水鱼的一种，因为大渡河也是通过从西藏过来的这个水，所以它的水温是很凉。另外它还有一种什么鱼呢？叫所谓当地人叫桃花鱼，每年这个桃花开的时候，这个鱼啊就特别的多。它是也是属溪流的鱼的一种啊，我们可能内地人说有的叫马口，跟马口很像，也是马口的一科。钓上来以后呢，它的身上是一道一道的。一会儿我们有幸能钓上来的话呢，会让你们看一下。因为这个鱼呢，就是马口鱼一般都喜欢等在哪呢？就是有沙子的地方，就是坡稍微陡一点、有沙子的地方呢，这样的话会多一点。我们现在看起来，我们这个对面啊，就是要钓马口效果非常好，就陡陡的又有沙。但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可能呢这边乱石太多了。可能会差一点，但是呢，钓也是能钓的，但不知道能不能钓到大一点的，因为这2年呢，一个就是，说句不好听的话吧，可能还是就是电鱼的人太多了，对这个资源破坏的，就是破坏很大，就是马口相对少了。前几年，我听他们很多钓友来说吧，这里面马口鱼是非常非常多的啊，一天都能钓几十斤。马口吃口的话呢，就会很凶，这个动作很脆很大。我今天用的一款呢是瑞木的一款呢新漂 N02 的2号吧，对 N02 的2号。如果我们如果是钓这些固鱼的话呢，可能我们会挑低目钓高目，因为马口的呢它口动作都是很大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就不需要调太低的目数，就正常的调5目6目都可以。钓这些马口、钓这些鱼啊，用辣饵钓效果比较好。它都呢，爱吃这些辛香的饵，尤其像这个大渡河啊，我们现在汉源湖这属于大渡河。大渡河的话，它属于从西藏过来的水，它都属于冷水、雪水啊，冷水。好，6目。就6目多一点，我们就调在这里就可以钓了。这个鱼按钓底、钓浮都有。如果钓浮的话呢，鱼可能会个体会小一点，但你要钓底的话呢，相对个体可能会大一点。所以我现在先把浮漂调好，一会儿来和点饵，我们就准备来钓这个鱼了。这个呢，我加到30%。红魔它是干锌，它也是锌。我们加到4分，金龙脊它是奶香的，这个呢加到3分，因为我们现在钓的水还是挺深的，少量的就是上面掸一点拉丝粉就行，因为它本身这3种饵料里面都有拉丝粉，所以呢我们一个呢就是现在和完饵，现在就要钓，而且它水凉，水也深。如果你钩子到底以后，它钩上没有这些附着的这些饵料在上面，它这些鱼呢就是吃钩可能会差一点。
这个水比大的先用1比0.9水，因为新饵不是很吃水。活在新饵呢，最关键的就是它是拉丝饵，不能打。这些拉饵尽量和得稍微软一点，因为你要如果不软的话，太干了，你抛竿下去以后，它见到水它就爆，饵料到底就没东西了。就尽可能的让它和得软一点，和得软一点以后，你挤压的时候啊，把它里面的空气挤压出来。让饵料自身的这种粘度能拉出来，抱着2个小团能沉到底。因为这饵料呢，天热的时候呢，它会产生物理变化，因为它饵料里面很多都是有虾粉，大量的虾粉在里面，虾粉里面是含盐，有盐的话呢，它就会出水，饵料就会出水了。所以这团呢不要动它。另外的一团，如果你想现钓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呢？就可以这样挤压一下。如果感觉到它的软度不够，可以焯一点水去挤压，把里面的饵里面的空气挤压出来。挤压出来以后，这时候呢它浮勾性就好了，它就能到底。要不然你钓2米深、3米深、4米深的话，这饵料是到不了底。现在这个饵料，现在我们就可以用这边饵料就是我们没有打的饵料，放到这一会儿，等到它正常的醒出来以后用，效果就好了。杨永才你一会儿再钓一下，你把你感觉跟我讲一下。你刚才在那钓浮的话有很多那个小白条，对吧？这个鱼很多钓友觉得好钓，其实这个鱼不好钓，这个鱼。它跟我们传统意义上的讲的这个马口是不一样的。我们说的那种马口呢，是鹰嘴，嘴巴特别的大。它这种马口也是马口的一颗的，但是呢，这个鱼，你看，中间有接口了。它的嘴巴相对呢就小一点，就是我们内地钓的那些马口，嘴巴是很大的，它的嘴巴呢就是相对要小一点。而且钓这么深的水，饵料一定要粘，不粘的话到底就没有了。这个鱼可以钓浮，可以钓底，但钓浮的话呢，小白条太多，就是我觉得还是钓底相对鱼体要大一点。你看饵料没了，到底饵料就没了。它有时候小鱼太多，它这个调皮像你们刚才让钓浮钓效果不好，调高目钓高目，我刚才调在6目调在5、6目，钓在5、6目、6、7目，口抓的就准了。你要钓灵一点，我看都钓到3目、4目口都不准，空腔很多，但动作很多。动作多，有可能是白条。好，马口。来了。这个漂亮，这个就是那个黑黑的那个，这就是那种花花的马口。哎呀，这个是母的，哎呦，掉下去了。上午我们开始了对桃花鱼的做钓后，一直渔获不断。白条尽管在水面一直捣乱，但主攻底层的大毛与它们仍然两不相犯。临近中午，艳阳当头，鱼口渐渐停歇。久经沙场的大毛可不会简单的枯手，改变战术，继续搜寻渔获，才是他的风格。其实真正钓上来公的那种那个桃花鱼还真的是很漂亮的，身上一道一道杠子，真的很漂亮。现在离底10公分，一会儿我准备再钓高一点，把漂再往下撸一点，再让它钓，再多离底一点，看看这个鱼能不能起来。
我来看这鱼能不能起来，完全打浮。好，离底40公分，看看。但一般这个离底了，这个鱼钓小，没有在底下的大。但离底可能要快一点。下午3点，继变换水层之后，渔获迎来了一波新的高潮。钓得的个体相较于上午尽管有所差异，可是相比于白条闹窝或是枯等，仍然不失为一个明智的选择。你们钓的一般都钓得很钝是吧？我们钓浮还是钓鳞，钓底就钓钝。哦，我现在是钓底啊。我钓底、钓钝都是这么钓，漂调的都是很灵的。我们这种属于进攻型的，为什么这样钓呢？就是这种钓法会越钓鱼越多，就是你频率很快嘛，到位就有口，你就打嘛。这个频率很快，你看中途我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发信息的时候，你那时候也听口，我这也听口。听口的时候呢，我就直接钓浮了。钓浮以后呢，几竿频率就把鱼钓来了。但是呢，你看这漂，你看啊，看到了吧？它小的动作啊就多，大一点呢，它动作都很干脆的。傍晚7点，我们钓得当地特色鱼种的同时，本想继续抛竿守底，然而水面突起的大风和骤变的天气，让湖边变得十分危险。大家为了安全起见，不得不草草结束本次作钓，迅速离开。现在已经钓不了了，这个风啊起了，肯定是要变天了。在野外啊，我们一般碰到这样的情况呢，就是肯定是没办法再钓了，因为我们还是要考虑安全。我们的设备啊，所有的东西都很多，所以呢，我就赶紧把鱼放了吧。放了以后，我们就准备撤了，因为你现在也能看到，整个水全都浑了。就是我就吃了一顿饭，下午一直西晒，中途呢停了一段时间口。好，把鱼放了吧。还是没有这个缘分吧。去年就来过一次，想钓雅鱼就没有钓成。它这个马口很特别，跟我们内地的马口不一样。它这个桃花鱼，当地叫桃花鱼，也是马口的一种。尤其是这种变色的，啊，能看到，这种是变色的啊。这种是母鱼，白的是母鱼，这种是公的。身上是有这种花纹的啊，也是马口的一种，但是呢，这个鱼呢，它嘴巴跟我们那个马口不一样。我们以前的马口啊，像鹰嘴一样。赶紧放了，赶紧放了。